大家好，今天我们来介绍板块运动。在上次我们介绍韦格纳的大陆漂移说之后，大家很好奇为什么这些大陆会移动呢？首先我们来想想看，在一锅水里面，我们假设在下面加了火，让它慢慢的加温，中间的水呢，因为是要加温的关系，使得密度变低，所以它会向上浮动。向上浮动之后呢，它接着会向两边飘，那两边飘了之后，冷水会从中间再浮上来，那接下来就形成一个循环，这就是我们所谓的热对流。在热对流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水面上实际上有一个向外拉扯的力量啊，向外推挤的力量。这时候呢，想象一下，如果这锅中有两块豆皮在水面上，这豆皮是不是向外移动呢？这就是简单来说，这就是一个大陆板块移动的时候它的力量的来源。那我们来想一下，这是地球的内部啊，这地寒的位置，它实际上有非常多的热点，每个热点呢都会使得它有向上岩浆会向上升的力量，所以向上升的那个点呢，它上面的板块就会有向外两边移动的方式啊，在这边就有两边向外移动的方式。那我们如果再聚焦在这个中间的位置呢，你可以看到岩浆浮上来之后呢，它碰到这个海水，它就开始降温，还有凝结成圆块岩石圈，所以中间呢其实是一个新大陆的形成的地方啊，这个两边的岩石圈向外张裂，所以我们说这叫做张裂性的交界，这板块张裂性的交界。那这是一个动画，我们可以看到岩浆不断的浮上来之后呢，这个形成的新的板块、新的岩石圈。那我们再换个侧边的角度来看，这个地方我们仔细看的话，它事实上是刚好是两边变成是像两个板块向中间集中的方式。我们想象一下，假设这个锅子很大，同时间我们有很多地方在加热，那么热点跟热点中间一定会有向内靠拢的位置啊。那我们把这集中来看，这两边靠拢的时候呢，假设这上面有另外一块豆皮，那两块豆皮撞在一起之后，那怎么办呢？啊，接下来密度高的豆皮呢就会被压下去，那就像这样。那我们把这个想象一下，如果是地壳的话呢，你可以看到左边这个地壳是海洋地壳，它通常来讲密度比较高，右边呢是陆地型的地壳，它的密度比较低，所以这个板块就被压下去，那它相对来讲会把它撑起来。撑起来之后呢，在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看到这板块中间就会有些裂隙，然后岩浆就会冒出来，就在这边形成一种罩山运动啊，甚至这边也就是火山容易爆发的地方。然后这板块交接处呢，这边容易形成浅层的地震，然后这个板块深入的地方，这边就容易形成深层的地震。好，这种板块跟板块聚在一起的地方呢，就叫做聚合型的交界。在有名的地方，聚合型的交界，我们比较有名的地方是南美大陆的安第斯山脉，啊，它旁边有海沟，那这是我们的海洋地壳跟大陆地壳交界的地方。那同时，安第斯山脉就会比较有多的火山。另外这边是喜马拉雅峰啊，喜马拉雅山山脉的部分，你可以看到这边是欧亚大陆跟印度大陆两个大陆地壳呢进行一个聚合性的交界啊，产生那个罩山运动。除了这种张裂型跟聚合型板块的交界之外呢，还有第三型。我们现在想象一下这个锅子里面的豆皮，我们拿立起来看的话呢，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它里面的热点它移动的速度并不是非常一致，尤其形成呢，有些地方它移动的快，有些地方移动的慢，快跟慢之间呢，它在移动的时候会形成一种错动、错乱的地方啊，就是离开的这中间会有一个交互，形成一个平行的裂开，这种东西我们叫做错动性的交界啊。错动性的交界它形成的时候，就其实大陆都是在移动，但是相对来讲，它会感觉到一个是向左，一个是向右的方式来移动。好，那这部分比较有名的地方是美国圣安地列斯断层，那你可以看到这两个断层，一个是向下，一个是向上移动。我们把这些地球上所有的地震发生的点给它统计之后呢，我们发现呢，其实在这地震源的地方，其实它底下就是一种板块性的交界啊。那这些板块性的交界可以看到，有些是张裂型，有些是聚合型的啊。在大陆边缘通常来讲是聚合型的。那我们要把焦点放在这个菲律宾。
板块跟欧亚板块的交界处，这边有一个形成很特殊的直角形的位置。其实这个位置就是我们台湾的花莲的位置啊，在这个焦点的位置就是我们花莲的位置。那我们来看一下这整个地形的剖面图，大概是这个样子。大陆型，我们的菲律宾板块呢，向欧亚板块挤过去，也是向西方挤过去。这挤过去的时候非常特别的是，它的靠近台湾南边的地方呢，它实际上是把欧亚板块压进去海里面。但是呢，在菲律宾板块靠近宜兰地区的时候呢，它实际上却是被欧亚板块压到海里面去。所以这整个聚合的过程形成了一个非常特殊的状况。在台湾的西南方呢，这边是海里面的不断的会向上隆起，而形成一个罩山运动。那这时候我们可以在山上找到海里面贝壳的化石。那同样的，我们在基隆外海还有宜兰这附近呢，我们的山脉却是向海里面延伸啊，还山脉的形状那个岩石的岩矿都是向海里面延伸的，这是我们台湾的特殊造型的原因啊。以上就是我们板块运动的介绍，谢谢你的聆听，我们下次再会。